Hello， 各位，今儿咱们可不讲游戏。前几天我讲的游戏也不少，要么是提前埋伏等待开盘的，要么是小偷一点，纯粹娱乐一下，填补空档期的。看我视频久一点的朋友应该知道，我的资金从来都是多元化配置的，每种都会投一点，鸡蛋不放在同一个篮子里面。所以今天讲啥呢？今天讲一个 DeFi 的东西，即本次的主体 DeFi Labs， 也是我准备用来把资金分散到不同地方去的工具产品之一。其实 DeFi Labs 这个产品在油管搜一下，大家也可以查到很多相关的视频。看这些时间，这是1个月前的，还有这个是4个月前的，所以这个产品目前属于一个很稳定的状态。那么时间久有啥好处呢？很简单，至少它是稳定，而且经过了一个长时间的考验。当然还有另外一种看法，可能是会觉得没有吃到头矿，担心风险，这就是一个见仁见智的问题了，肯定是要根据个人风险偏好而定的。有的人更喜欢头矿一些，有的人更喜欢稳定的一些，对吧？我频道里面经常播的 GameFi 本质上还是 DeFi， 但是他们的娱乐性和趣味性更强。不过目前 GameFi 在造血功能这个点上还有些硬伤，基本上还是要靠后期玩家的资金来补前期玩家的资金，所以一些 GameFi 游戏跑着就断片了。而 DeFi Labs 通过其后面的人工智能技术，从2级市场交易中去获利，解决了这个问题，也就是带有一定的造血功能，让项目更持久的运营下去，也是它能在小半年内一直坚挺的原因。对于投资者来说，它这个机制将用户的2级市场风险进行了隔离，投资者只用关心它带来的固定收益，不用担心因为无法准确判断市场牛熊的转换而带来的损失，每天领取固定收益就行。那么 DeFi Labs 的特点和运作机制，咱们去简单了解一下吧。从它的首页这里点到白皮书这边，前面的概述部分咱们就自己看一下吧。这个第2部分是主要内容。去到第4页，这里说明了目前全球的资产管理公司有超过1360家都在使用 AI 人工智能做出决策， DeFi Labs 也是这样的其中一家。后面这一页有说明他们使用的专业技术，如何通过几种不同的策略形式来组合人工智能的算法。其实像币安这样的中心化交易所也有推出这种类似的产品，就是网格交易。但是呢，需要玩家自己去判断当前市场的趋势，你没有经验很难去把控这些东西。比如说你要用网格，但是目前市场是一个单边形式，那你去开网格的话，扣去手续费之后可能挣不到什么钱，所以还不如把这种专业的事情交给这种专业的公司，用专业的算法去做。在核心价值这一部分，第一是为用户表明了投资资产的安全性，所有的投资都被锁定在智能合约里面，而非他们平台本身那里。第2是页面操作简单，肯定吧， DeFi 类的项目通常页面都是只用点就可以了。第3，媒体覆盖，通过各种社交平台公开项目动态。第4，各种社区和行业的合作。说到这里我提一下，大家如果有什么想深度了解的，或者观察其他人怎么玩这个产品的，可以去到阳光社区的电报群里面交流。这个社区里面主要集中了玩 DeFi Labs 的玩家，并且有任何问题都会有人很快的做出专业的解答。第5呢，就是项目方希望能够长期的进行合作。第6，说明他们是一个诚信和安全的项目。好了，你说怎么安全呢？在几个月前项目初始上线的时候，其实还没有看到任何安全和审计的相关材料，而从上线到现在这个时间过程里面，项目方一直在完善这方面的资质。第1，他们通过了 CoinScope 的审计。CoinScope 是一个全球的老牌数字货币生态平台， DeFi Labs 已经被收录了，并且显示了项目在7月21日已经经过了合约的审计。第2呢，就是经过了 CK 审计， CK 的审计结果页面也显示项目已经处理完了所有的问题。大家其实都知道审计是要花不少钱的，对吧？ DeFi Labs 还一次通过了2个，也是够上心的。好，前面嘚不嘚说了那么多基本面的东西，接下来最重要的2个部分呢，就是第1，如何选择质押的品类；第2，咱们做一次纯取款测试。那么具体该怎么做呢？超级简单，首先打开官网。由于 DeFi Labs 的机制，首先咱们要去注册一个账号，不然不可以使用后面的功能，所以要先点击顶部的奖励，然后在新页面当中点击右上角的登录，再点击创建一个新账户。好，这个表单我就不多说了，只有一个地方要注意，就是这个邀请码是必填项目，
你们用任何人的都没有问题，实在找不到的话，用我的也行。我把邀请码打在屏幕上了。OK， 注册登录之后，咱们继续回到质押的页面上来。这个项目只提供6种货币的质押，每一行都是1种货币。比如现在看到的是 Cake 和 BNB， 还有 USD、BUSD、BTC 和 ETH， 每种货币都提供了3种质押周期。看这个质押天数，这里随存随取的就是这种0天的，旁边这2个分别是30天期和90天期。那么品类怎么选呢？大家注意看一下 USDT 和 BUSD 的年化利率高达 176% 到 444%， 而其他的呢，看看这个 82%， 这个 113%， BTC 和 ETH 就更少了，所以我会在 USDT 和 BUSD 当中来选，就选 BUSD 吧。第一次弄这个，咱们先测试一下存取款。首先是授权，授权这里大家要注意调整一下授权的额度。授权好了，然后点击质押。注意看我的钱包，现在里面有105块，我填100块。稍等一下，小狐狸。质押成功，显示已经质押了100块。再看钱包，现在剩下5块，没有问题。再去试一下取钱，点击解压，确认交易，等待小狐狸。好，解压成功，看一下钱包，105块也没有问题。那好，我还是把它质押进去吧。我先存1个星期，帮你们探探路，看看后面的效果如何。到时候再看是否要给大家再出一个视频讲下结果。最后呢，就是 DeFi Labs 是有推荐机制的，如果您的朋友多，可以把你的邀请链接发给他们。就在这个奖励页面里面，点击邀请好友，复制邀请链接，然后发出去就可以了。当你邀请的朋友进来之后，进到这个组织页面里面，还能看到邀请的情况，对应的奖励呢要在这边这个奖励里面去看。所以要是你有能力去推荐的多，那么收益也会多一些。好了，今天这个熊市躺平工具 DeFi Labs 就介绍完了。有什么问题欢迎加入我的电报群，咱们一起讨论，或者加入阳光社区也行，我把他们的电报群链接放在视频下方了。谢谢您的观看，咱们下个视频见，拜拜。